观众朋友，今天星期一，最快星期二深夜开始，温度开始要下滑，而且不是下滑而已，是断头式 V 字暴跌。全台先湿冷，再后干冷，不是冷一晚，是连续冷4天，很冻哦。15度恐怕只是基本而已，低标11度有机会看得到。证明点甚至亮出那张恐怖的图，让人看了不寒而栗啊！我们有机会看到入冬以来第一个大陆冷气团，而当台湾迎来 V 字形的崩塌式降温，你知道东南亚正面临国家级的灭顶洪灾，在印尼、在马来西亚、在泰国，超过900人死亡的数字还在攀升当中。最后最严肃的来看到赤道马六甲海峡居然出现了史上第一个热带风暴，这是多大的警讯？老天爷在对人类打什么 pass 呢？现在的气候越来越难预测啊！上个礼拜大家觉得说它一度觉得热，接下来要小心哦。12月3号开始呢，台湾啊整个的气温会极度下滑，而且呢连续4天有可能会跌破15度的一个状态。所以你从这张图发现啊，这个整个气温这样急降下，好像成为一个 V 字形，对，但是后面感觉上又会再上来。好，那现在气象专家就提醒了，他们公布了一张850百帕的气压预测团啊。那这个预测图的部分其实很简单哦，我用最简单的方式跟大家讲，因为850百帕的这个气压，如果它这条线出现的时候，它的高空跟低空啊，整个温度会相差14度左右。所以这条线在哪里？在蓝色这个区块跟绿色这个区块交界的这条线，我们就盯着这条线，是它会压到台湾吗？会，而不止压到台湾哦，因为它的高低的这个温差如果相加起来是在14度的上下，是就会符合所谓冷气团的一个条件哦。证明点现在有讲说很有可能会重现这个当时的一个情况啊。为什么？如果你还记得2016年那个时候啊，那个时候整个寒流啊，让台湾地区那个北部地区急冻96个小时，对，甚至最低啊，在平面的这个地方哦，还创下零下3.7度的一个历史低温记录。如果大家还记得的时候，那时候其实你看现在很多不是在高空，非常这个高山的这个位置，在台北车站等公车的时候，发现天空还下线，你知道吗？白色的飘下来了，对，白色的线就这样飘下来。另一头，我们看到东南亚，上星期我们在报新闻跟您提过了泰国，提过了越南淹大水。这个星期轮到了印尼，轮到了斯里兰卡，我们就问，在这样子的一个恐怖的灭国式的洪水，现在什么时候可以止住呢？11月的时候，东南亚居然出现罕见的这个热带风暴。您刚刚所提到的泰国，后来连印尼啊、斯里兰卡、马来西亚这些地方都爆发了所谓的灾难性的洪水跟土石流。到目前为止统计啊，将近1000人左右罹难，而且这个数字很有可能不断的增加。你要出现热带风暴的话，它的这个所谓的地转偏向力啊，它需要有一个旋转的情况，但是靠近赤道地区的这个所谓偏向力几乎为0，所以很难发生所谓热带风暴的情形。没有想到现在居然在马六甲这种所谓低纬度的地方呢，也出现了。因为这一次的这个所谓的印尼洪灾哦，你像画面上面所看到，它这个原先有绿地的部分啊，几乎通通都没有，现在看起来是有绿地的，但是这个水冲过去之后，绿色的都不见了。这一次洪灾至少造成440个人死亡，变成的土色就是泥水已经覆盖，而且随便一淹都是1层楼深啊。因为它不只是所谓的这个暴雨啊，引爆所谓的山洪跟土石流。印尼暴雨啊，造成山洪爆发的时候，你看土石流只有5秒左右的时间，它还在尖叫的过程当中，那个整个的土石流就已经冲下来了。所以呢，在这一次的洪水里面啊，你想想看哦。这个人是这样，你说啊，钢铁的东西有没有办法撑得住啊？这一次你可以看到它有一个几吨重的这个桥梁啊，事实上在这个大水的冲击有没有？这整个桥墩也都断掉了。还好今天在旁边的这一个人哦，镜头前面这个人他没有在桥上，有没有？整个桥就这样整个被冲毁掉了，钢骨结构就这样摧枯拉朽。我刚形容说。跟纸糊的一样是，而且你可以看到像这个实体的建筑，像宿舍这种，整个都直接就冲掉了，你知道？而且那个土石流那个一冲击，你们看，整个它不是房子被冲走，是整个都倒塌完了之后，整个就地这样好像被爆破炸掉一样。
所以有许多的房屋呢，也因为这样被洪水带走。在洪水面前撑伞的人影，一点一点小小的黑点，哇！大自然面前人这么渺小啊！而且之前有些人会觉得，就是说我如果防灾避难的话，到地下室。但我跟你讲哦，如果是下大雨的时候，千万别去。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那整个地下室啊，水全部灌进去，这有点像是当年台湾不是那个台北也有遇过这样的一个纳莉风灾，纳莉，那个整个台北车站有没有那个地下层全部都淹水？是。现在同样的状况发生在印尼，那就往高处跑啊！你地下室不能往高处跑，但是问题是哦，你看哦，有许多民众躲在屋顶，可是你躲在屋顶，你看下面的这个水啊，这么的那么急，你跑也跑不掉，他们只能眼睁睁的看着这些洪水啊，把他们所有的家当啊，所有的这个财产啊，全部冲走啊！那个流速惊人，你看到没有？公车这么高，只露出了个公车顶，房子一层楼几乎只剩下半公尺，几乎剩下都泡在水里了。不是只有印尼遇到这样一个状况，连斯里兰卡在最近也受到热带气旋的重创。那你可以看到，在这一次斯里兰卡里面，有100万人呐，目前已经流离失所，甚至呢最少造成官方数字上面啊330个人死亡。所以现在宣布要进入所谓的紧急状况。那这一次其实是一个迪特瓦它的这个所谓的气旋啊登陆，结果没有想到，在画面上面所看到，这个真的好像是山崩地裂的一个情况啊。那结果这个风雨这样，你看你连那个车子有没有？我们还在讲的过程当中，那个车子好像要被侧翻翻过去了，重就这么把你翻过去了。那陆地上的动物，大家觉得最重的应该是大象，大象最重了。我跟你讲，大象也一样啊，因为斯里兰卡这一场洪水，连大象啊，通通都被迫离开家园，而且他们在惊险涉水的过程当中，你可以看到那个洪水，那个大象几乎都看不见。它的象鼻子已经提到最高了，它不能跌倒哦，跌倒它真的会溺死哦。是，所以你想想看哦，包含像人啊，人你刚刚提到说避难，我们就往往高的地方去。像他自己就有拍到，就是斯里兰卡的这个灾民啊，他们没有什么高处可以去，他们就想要树上很高。你看这个民众，他居然爬到椰子树上面去啊，希望能够等待救援人员的来到啊。灾难还没结束，观众朋友不要忘了，上个星期我们全世界在关注的这个国家，300年一遇的大洪水，泰国。泰国，你看看这个画面，水退了之后，才有更多当时生死一瞬的画面流出来，有多可怕！泰国在最近啊遇到严重的水患，目前最少酿成162人死亡，而且最可怕的是啊，大家都会讲说这个洪水啊几年难得一见，这一次他们居然讲是300年一遇因为它整个小时的这个雨量累积将近400毫米左右，以前他们11月的雨量累积啊大概是在48毫米上下。但现在一天居然下来的这个雨量是1个月的这个8倍啊！所以呢，其实像这样一个大雨的冲下来之后，就遇到了非常多让大家听得非常难过跟鼻酸的事情。像到目前为止，因为罹难的人数实在是太多了，那以他们医院来说啊，目前容量已经都满了，甚至有一些罹难的这个遗体没有办法放在太平间里面，甚至都要移至到所谓的冷藏车里面去库存啊。那结果就有一个民众讲说，他跟他的妈妈一起在这个所谓的这个洪水来的时候，就躲在家里面，结果妈妈不幸罹难了。就不幸罹难的过程当中，因为他很担心他的妈妈的这个遗体啊遭到破坏，那你后面你要再处理很多的事情的时候非常麻烦，所以他想尽办法把他妈妈的遗体啊放到冰箱里面，而他自己是什么？躲到另外一台冰箱的这个上面在那边就等待这个救援啊。我可以这样说吗？300年一遇的灭国式的洪水，几乎就是2004那个南亚海啸以来最惨的了。其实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这个南亚海啸，对于很多人在当地的来讲，真的是毕生难忘。因为有很多这个度假中心啊，那个一瞬间海啸一冲上来的时候，好多人就瞬间就像画面这样，就整个被冲走。包含到什么武打巨星啊，李连杰就讲说，他自己啊对这个东西是非常有阴影的。为什么？他说呢，他自己曾经遇过这个海啸的劫难，以后呢都告诉自己说要把每一天当做最后一天来活啊。但事实上这件事情为什么对李连杰产生很大的一个阴影状态？这个人要从向太说起，因为向太呢在最近啊就告诉大家讲说，他这个跟演艺圈谁啊曾经做过些什么事，他就提到了说，在2004年的时候呢，向太跟李连杰两家人他们其实就在马尔地夫这个地方啊想要去度假，结果没有想到呢就遇到所谓的南亚大海啸。他说根本没有时间反应李连杰看到这个整个的这个浪这样冲上来的时候，他2个小朋友嘛，他第一时间呢只能抓着这个大女儿，结果抓了大女儿，你顾不了小的。李连杰他眼睁睁的看到他的小女儿被巨浪整个卷走之外，卷到一点那个浪一退下去之后，离他就好几公尺。
他说还好哦，那个时候饭店有其他工作人员的时候，看到有人被卷走的时候，赶快想尽办法把他小女儿给抓回来啊！这个就让我想到，现在电影正在播，有没有浩劫奇迹演的真人真事的故事？哇，是真的哎！是啊，而且把他抓回来之后，你想想那水还在淹，对不对？结果呢，李连杰就说他们只好用这个板凳跟其他的东西，要赶快做一个屏障，让自己浮起来，能够浮起来这样。而且呢，他说其实那个时候他抓到了大女儿，小女儿被其他工作人员抓住，还好有捞住他。那他的老婆励志在哪里呀？哦，结果后来才大家就找之后，才在这个大厅的部分啊，跟励志大家一家才团圆。所以为什么李连杰说，他到现在对于这个东西还有阴影到什么程度？你知道？他说呢，他现在啊，几乎那个晚上睡觉的时候啊，经常都还会被吓醒，因为梦到了当时海啸的那一幕啊。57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俊相又来了，谢谢大家，是你们的订阅数加持了我们，让我们在4月6号中午过后破100万了。多不容易！你知道每一天晚上9点到11点，他在播的时候，我要盯着直播人数升还是跌。一觉醒来，我要去看有多少人来点阅。一段时间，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最后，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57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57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真相。Come on, come on, come on.